好来，乡亲啊，这个乌昂床的季节到了。屏东东港第一尾乌昂床，这个现身啊，是琉球节的时阵满月载号掠到的，超过180公斤重哦。渔会早起来做鉴定，确认是符合到第一床的资格，嘛是全台湾的第一床。渔会讲会赶紧甲屏东县政府安排时间来举办着拍卖会。 拄上怀乌暗床是琉球节的时阵，满月载号真幸运掠到的乌暗床，互船长实在有够欢喜。鱼市场一透早嘛有真侪人，大家拢抢要来看这条乌暗床到底有偌大尾。准备要来量紧张的时阵到啊，敢会当变做第一尾？除了起钩的时，阁是活鱼，爱先到东港渔港，重量阁会超过180公斤。超过180啊，确定第一尾。 验明确定是屏东掠到的第一尾乌暗床，而且嘛是全台湾第一尾。这个西南边遐掠到的啊，伊落要来食鱼，我嘛是感觉意外啦。啊，掠到这次欢喜安尼，我掠这第二过今年头一尾掠到的。船长非常欢喜，除了感觉真公平，变做第一尾了后，身价嘛大起。这几年来竞标从每公斤7000块开始起跳，去年阁创下每公斤9000块的绩效。我也希望说能看看能不能，这个是全台第一尾哈。 这个季节的全台第一尾，能不能看看卖到比去年更高的价钱？永年屏东第一尾现身拢伫4月中左右，今年3月底就提早来报道，所落来就要进入拍卖会，大家拢真好奇，全台湾第一尾会使有偌悬的好介绍，马民众拢真期待第一尾食起来的滋味。